掉没人赢。接着再去吃一下福建县杜家树的海鲜猪头，走再看看，讲到只有当地人才来的，就是很地道的，看到吗？哦，后面就是海来的嘞。你可以做了几年14年。你看他们的脸面膜是没有价格的嘞，有图片吧？面哦，一闻下去就很我黑的样子，你懂吗？最搞工的地方就是这个辣椒，酸酸辣辣的，辣椒就是它的灵魂，你懂吗？看起来普通东西哦，变升华，真的好吃哎，样子配大家吗？要炸鸡了，这很新鲜，弹牙的，大个的黑狗啊，跟我手臂差不多一样大，清蒸的黑狗，真的够新鲜的，清蒸的好吃哦，辣椒很好吃哎，自己做的。老板娘做的，就讲真的，如果你们要太干净啊、太卫生的话，你们都不要来。就是这里就是主打一个是地道，各位主打就是一个水性的嘛，看啊，哇，新鲜哦，哇，你觉得它呢？真的很多哦，我跟你讲，它这些鱼圆哦都不是圆的，明显就是手工做的，everything就是原汁原味，够配方可以做到，我跟你讲，很麻脆，这家新鲜哦，真的这家。14是啊。这餐444块，你觉得值得吗？就是自己家15从店站。